唱歌的共鸣啊，它不是在嘴巴里产生，也不是在我们的喉头产生，更不是在我们的下巴。那在哪儿呢？在我们的腔体里面。那么这个腔体啊，有什么？有鼻腔、口腔、喉腔和我们的咽腔，甚至到达我们的这个胸腔。这5个腔体共同的，我们要去给它唱响。那么唱响以后，才会形成一个整体的共鸣。那么怎么把它共同唱响呢？你们需要把这个腔体啊先建立起来，也就是说建立一个通道。怎么建立通道？我们通过想象啊，通过吸气的方式，把这个腔体把它这样卷起来。卷起来之后怎么办？保持住。那么怎么保持？你先答应我，先把这个视频啊点赞收藏起来。口鼻同时吸气。那么腔体就已经形成了。找到我们吸气的时候，经过我们上口盖那个凉凉的那个感觉，划过上口盖软腭那个地方，那么那个地方就是我们的后咽壁，顺着后咽壁往我们嗓子眼儿啊探着去往下唱。每个字都牢牢地唱在我们的这个管道里面。那么这个时候，声音的共鸣也随着不断的训练和加强，越来越好。如果你想跟阿玉老师学唱歌，就私信我"唱歌"2个字，我就会邀请你来到小红书